长不长寿，头发会报信。过了50岁，秃头的人更长寿？答案很意外。不会吧，老陈才50岁，年纪不是很大啊，怎么头发已经掉光了？压力大吧？这几年经济环境不是比较差吗？他家房贷车贷还没还完，孩子上学也得花不少钱。你看他前几年头发还挺好的，今年直接秃顶了。我可是听说，秃头的人更长寿。如果是真的，用颜值换健康也未尝不可啊！相信大家在生活中总能见到一些秃顶的人，尤其是男性，仿佛到了一定年龄，这个特征就会自然而然的显现出来。人们甚至将其视为健康度较低、走向衰老的一种表现，但实际情况真是如此吗？有说法称，过了50岁后，秃顶的人更长寿。对此，人们不免会产生疑问：头发状态的好坏，难道和机体运作规律有潜在联系？看完这篇你就明白了。一、秃顶与长寿有何联系？秃头的出现通常与基因遗传有关，而基因对于人体激素的波动具有深远影响。临床研究发现，脱发、秃头与雄激素水平波动存在关联性，其中二氢睾酮的过量会刺激毛囊，使其状态变差，不利于头发生长。从长期上来看，脱发乃至秃顶就形成了。为什么说基因遗传对秃顶形成具有关键性影响呢？因为不同的人，其体质对于激素波动的敏感性是不一样的。有些人对雄激素波动不敏感，头发生长受到的影响就比较少，脱发、秃顶现象出现的概率也会偏低一些。但有些人天生对雄激素波动敏感性高，一旦二氢睾酮过量，机体便会马上做出反应。所以相比敏感性差的人群，这类人更容易秃顶。不过，秃头并非完全没有好处，机体对于某些细微变化快速做出反应的能力，可以帮助人体规避一些不利因素。有研究指出，秃顶不仅意味着机体对雄激素波动具有敏感性，同时也显示了人体在面对变化时的一种应对策略。比如胆固醇水平，中老年群体受退行性变化影响，代谢能力减退，机体当中更容易出现胆固醇堆积的问题，而秃头男性在该阶段内，其机体的适应性和较强的自我调节能力，能帮助胆固醇水平保持平稳。从外部表现的角度来分析，有变化比没有变化更容易让人察觉到身体是否存在异常，故而秃顶现象的出现，往往更有利于提高人们对健康的重视程度。另外，相关研究指出，秃头人群受基因遗传变异影响，其新陈代谢的活跃度更高，这也进一步证实了此类人群的机体内部变化更容易外化秃顶的特征。不难发现，秃头现象的出现，在一定程度上表明人体的代谢活跃度更高，对激素波动的敏感性更强，对体内物质变化的调节速度更快，最终对预期寿命产生正向性影响。不过，寿命长短是多种因素综合影响的结果，仅依靠秃顶现象是否发生，不能单纯判断一个人的预期寿命。考虑到头发状态的改变多是由内部变化引起的，多关注头发状态并做出相应的保护措施，对长期健康还是有好处的。二、通过头发看健康。从生理角度来讲，头发从生长到脱落，通常是依靠新陈代谢规律来实现的。但生活中一些主观和客观因素却会对新陈代谢的基础环境进行改变，比如脏器不和、阴阳失调等会对代谢速度造成影响，继而体现在头发状态的变化上。为了更好的维护健康，当头发发生以下这些变化时，就要提高警惕了。一、发质变化。健康头发应该是乌黑发亮的，但如果受某些因素影响，养分供给不充分，头发就会变得干枯毛躁、脆弱易断，缺乏光泽。相信大家都听过头发黄是营养不良这种说法，机体营养储备不足，确实有可能反映在头发状态上。而营养不良的影响还远不止让头发变黄这么简单，长期的营养缺乏可能会对激素分泌造成阻碍，引发情绪波动，尤其是对激素波动更为敏感的女性，严重时甚至会出现神经衰弱、甲状腺疾病、胃肠道疾病、再生障碍性贫血等问题。因此，不要忽视发质改变这个小细节。若长期得不到改善，情绪波动又越来越频繁，建议就医查个激素或肠胃，排除疾病的可能性。二、头发稀疏，分布不均。生活中有些人发量稀少，且存在斑秃、局部脱发严重的问题，
这些表现可能是脏器运化不佳所导致的。中医领域常常把毛发稀疏看作是肾气不足的表现，尤其是前额或头顶区域，脱发现象会越发明显。有说法称，肾气对机体当中的阳气输送以及湿水运化具有一定的推进作用。肾气不足时，运化动力下降，体内便容易发生淤堵，养分不能及时被输送至包括头皮在内的各个区域，就会影响到整体运行。随着肾气不足的不良影响逐渐加深，肝脏、脾脏的供血会受到影响，机体当中多处淤堵不通，养分供应不畅，头发的生长节奏自然被打乱。肾气作为机体运化的根本，除了头发状态改变外，还可能出现睡眠不佳、腰膝酸软无力、耳鸣如蝉、脾气暴躁等问题，严重影响生活状态。3. 大量脱发。受代谢机制影响，人体每天会更新换代一批头发，脱落量在50根到100根之间，这属于正常现象，大家不用担忧。但如果脱落量超过100根，且长期持续，并让人明显感觉到发量大幅减少，就有必要提高重视了。短期内严重的脱发现象通常与重度营养不良、伤寒病、肿瘤等恶性病变有关。如果不确定自己的脱发量是否超过了正常标准，通过一个很简单的测试就能判断。将手指插入发根处，使指缝之间夹有头发，轻轻将手指并在一起，然后顺着头发生长的方向慢慢捋，当手指完全脱离头发，观察掉发情况。如果测试多次，脱发量均在5根以上，就属于过量脱发了，只有1-2根的，则属于正常现象。4. 油头、皮屑。有些人认为油头和头皮屑过多是清洁次数不够或产品不合适导致的，实际上这和机体内部的运作状态也有关系。头发油腻通常是脾、肺运作不佳，脾肺之气运行缓慢，容易造成油脂上浮。这类人群不止头发容易出油，面部也会出油。而皮屑增多则与肝、肾有关，肾气不足对肝火无法起到抑制作用，肝火上涌导致皮肤干燥，头皮长期得不到滋润，皮屑就会大量出现。头发的不同状态反映出了机体可能存在的变化，想要实现科学养护，就要由内而外改善，通过对脏器运作规律进行合理调整，外部异常才会改变。同样的，健康长寿也要从多个角度共同努力来实现，而非只对单一因素进行干预。那么日常生活中怎么做才更有利于对预期寿命的追求呢？3. 中老年人应该掌握的长寿秘籍。1. 匹配需求，科学饮食。说起饮食，人们总是认为做到营养均衡就能实现对健康的养护，但实际上具体该如何摄入，还需根据个体差异进行调整。进入中老年阶段，人体不免会被一些基础疾病困扰，比如血糖波动异常、血压波动异常、胃肠道功能异常等都是比较常见的。仅依靠传统认知中的营养均衡、荤素搭配，1天3顿，并不能满足需求。比如有些人患有糖尿病，或者有糖尿病家族史，在选择水果时就要避开那些糖分过高的类型，比如雪梨、香蕉、荔枝、芒果等，糖分偏高，容易引起血糖波动，对敏感人群会增加健康风险。而草莓、木瓜、猕猴桃、毛桃等糖分适中，更适合加入饮食。2. 坚持锻炼，保证社交。运动能力的强弱，其实可以从侧面体现出人体全方位的功能水平，而相应的，运动在养护机体当中也发挥着重要作用。运动牵扯到骨骼关节活动、肌肉韧带牵拉以及心肺运作，保证氧气供应。任何一个方面存在问题，都无法保证运动的正常进行。对于有运动习惯的人来说，经常进行有计划的机体训练，能够优化各项器官的功能，比如强化心肺、强健骨骼、增加肌肉，这些改变或功能的维护，在长期上都会成为长寿的有利因素。另外，户外运动通常伴有社交属性，比如太极拳、健身操、广场舞等。中老年人在运动当中，既满足了机体上的保养需求，同时又通过社交实现了对心理上的养护，身心双方面保持稳定，相较于缺乏锻炼、拒绝社交的人群来说，自然更容易长寿。总结，虽说相关研究提出了秃头表象之下，机体内部可能存在有利于长寿的变化这种观点，
并在一定程度上证实了秃头人群更容易长寿的可能性。但我们不能否认，长寿是受多方面因素综合影响的结果。仅依靠秃头这一表现进行判断太过片面。为了更好的保护身体健康，建议大家多关注头发的变化，并适时进行合理干预，规避健康风险。日常生活中也要做到按需摄入营养，坚持运动和社交，这样才能在长期上实现对长寿的追求。